你来看这台啊，这个也是第四针跑位，第四针跑位。你仔细看一下，哎，卡到。第三针跟第四针去碰触到了，卡到。这个就是咬线，硬车，线越长越多，把这个第四针给咬住，一转，它的螺丝固定的地方就松掉，位置跑掉了，卡到，这两个去打到。